重生后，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儿子送到总裁老婆面前，当着众人的面，我只留下一句话：这是你的儿子，我把他还给你。我便头也不回地转身离去。在场的人先是惊得目瞪口呆，随即面面相觑。谁都明白夏氏集团这位女总裁性子冷清精傲，向来不近男色，更是无任何绯闻。可瞧瞧眼前这个小不点，眉眼五官竟跟夏冉如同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众人心底难免泛起嘀咕，纷纷猜测着这个孩子的来历。而我走出夏氏集团大楼后，心里才总算松了口气，压在心头多年的重担仿佛一下卸了下来。总算把这个便宜儿子交还给正主了。这样一来，我这个恶毒难配的任务应该就算完成了吧。夏冉眼底暗流涌动，尘封的记忆骤然翻涌。6年前的画面清晰浮现在脑海。彼时他遭对手设计陷害，在一个陌生的酒店与一名陌生男子发生了关系。他忘记了之前的事情，和那个男人在山村里结婚生子。1年多后才恢复记忆，他离开了那个山村，到1年前住过的那个酒店查找信息，结果酒店监控早已损坏，而住宿登记用的却是他的身份证，根本无法追溯那个男人的真实身份。他返回那个居住了1年多的院落，却早已空无一人，男人和孩子都不见了。他原以为这只是对手布下的陷阱，亦或是自己遗忘后产生的幻觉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便逐渐淡忘了这些。难道那个男人真的存在，自己还生了孩子？没等他想清楚，我便又开了口：这是你儿子，不放心可以做亲子鉴定，这是我的联系方式，事后联系我，把后续事宜处理清楚。说完，我弯腰捏了捏身旁一脸懵懂的林晨宇的脸蛋。这就是你妈妈，爸爸答应你的事做到了，以后要好好照顾自己。交代完所有事，我直接转身离开。夏冉的眼神牢牢盯在小男孩的面容，夏冉惊愕的无法形容，竟完全没注意到我离开的身影。林晨宇的反应也一样，当他对上夏冉的面容时，心中隐隐有些确信眼前这人是母亲，可此刻他却半点不想要妈妈。昨晚他用尽浑身解数讨好我都没搭理他，今早我依旧是冷淡的态度。早知道当初就不说要找妈妈的话，林晨宇觉得我肯定以为他是想要妈妈，所以才不要爸爸。想通这一点，林晨宇立刻决定找我解释清楚。可他回头一看，我早已不见了踪影。长这么大从未跟父亲分开过的林晨宇顿时慌了手脚。可他记得我说过男子汉不能哭，可他现在真的好想找我。走投无路的林晨宇只能把最后一丝希望寄托在夏冉身上。他紧紧搂着自己的小书包，吸了吸鼻子，带着哭腔断断续续地说：我惹爸爸生气了，你能帮我求求情吗？夏冉望着眼前这个可怜兮兮的小男孩，心绪乱作一团，一时竟不知该如何回应。林晨宇将书包抱得更紧了，即便随着夏冉上了车，眼底也满是对他的警惕。夏冉望向车窗外，拇指无意识的交错搓动，神色晦暗不明，不知在盘算着什么。两人一路无话，车子缓缓驶出地下车库，朝着未知的方向驶去。按照原书剧情，母子相认本该是半年后的事。作为孩子的亲生父亲，又是书中的正主，我自然放心把林晨宇交给夏冉。不管是原主还是现在的我，心中最放不下的始终是这个儿子。如今把林晨宇安顿好，虽说心底难免不舍，但惆怅过后更感到如释重负的轻松。对我来说，阅读书籍成了单亲父亲，无疑是一场突如其来的生命巨变。眼下总算能呼吸，好好整理自己的生活状态。我握着信封里的钱，计划先去买部新手机。我这边心态平静，夏冉那头却掀起了惊涛巨浪。他没回公司，直接驱车前往夏氏旗下私立医院。医院门口院长早已接到通知，等候在此。夏冉隔着车窗递出一份文件，做亲子鉴定，下午我要看到结果。在院长连连应承的声音中，夏冉驱车返回了自己的高档公寓。从停车场出来到医院，再到这座高档公寓楼，林晨宇全程没哭没闹，只是静静看窗外，小眉头紧蹙成2截，不知在思索些什么。夏冉将一杯温水放在林晨宇面前，虽说鉴定报告还没出来，但他的直觉告诉他，这个孩子大概率就是自己的儿子。我想一个人待着，没确定你是我妈妈之前，我不想跟你说话。5岁的林晨宇语调中显出不似年纪的镇定。夏冉刚刚与院长的交谈，他一字不漏听在耳中。听到林晨宇的话语，夏冉眉梢微扬，并未反驳。林晨宇的这份稳重反而让他放宽了心。他原本就不喜爱儿童，尤其是那种哭闹不休、难以交流的孩童。夏冉点头答应，带着林晨宇去卧房休息，自己则去了书房。这对刚相认的母子再无任何多余的交流。午后鉴定报告准时送达，院长亲自送了过来。看着报告上符合遗传规律的字样，夏冉彻底确认了林晨宇的身份。夏冉有些迷糊，心中没有一点高兴，也没有一丝悲伤。他揉了揉发胀的太阳穴，起身去卧室将林晨宇叫了出来，把鉴定报告递到他面前。林晨宇接过报告，认真的翻看起来。没过多久，便绷着小脸把报告放在桌上，长长的叹了口气，抬头看向夏冉。抱歉，我看不懂这个。在早熟，他也只是个5岁的孩子，汇报里那些繁复的基因资料，他一个字也看不懂。夏冉眼中掠过一丝难以察觉的笑意。以后我就是你妈妈了。他本想让自己的语气柔和些，却从未有过与孩童相处经验的他，说出来的话反倒显得生涩又别扭。林晨宇并未介意这些，只是定定地注视着夏冉的脸，像是要把这张所谓母亲的模样刻进心里。良久，他才轻声应道：我知道了，那你现在能送我回去找爸爸吗？他已经记住妈妈的样子了，现在只想回到我身边。就在这时，门铃突然响起，是王特助到了，手里还拿着一叠厚厚的资料。他实在想不通，向来一心扑在工作上的老板为何突然让他调查林默？难道是老板对这个男人有意思？可这男人已经有孩子了。夏冉站在门口，并未让他进屋，接过资料后语速极快地吩咐道：把明天的会议和工作全部推掉，后天的议程暂时搁置，等我通知。说完，不等王特助反应，便砰的一声关上了门。老板为了私事推掉工作，这还是头一遭。王特助满脸惊奇地离开了。夏冉拿着资料没有去林晨宇的房间，而是特意走到阳台先翻看起我的资料。我大学毕业后在一家食品公司担任文员，日常就是3点1线的平凡生活。资料里的我普通的不能再普通，而一般人的生活往往意味着困窘。夏冉几乎可以断言，我找上门来无非就是为了金钱。既然林晨宇是他的儿子，自然该留在夏家，接受最优质的教育，他会给我相应的赔偿。毕竟我是孩子的亲生父亲，他不想把事情闹得太难看。夏冉拿起手机，照着纸条上的号码拨了过去。你好，请
请问是哪位？林先生你好，我是夏冉。此刻我正在吃午饭，听到这个名字便知晓对方是已经确认了林晨宇的身份。你已经确定林晨宇是你的亲生儿子，对吧？明天上午10点，丽水小区3栋202，我们见面谈。夏冉答应了，还想再试探一下我的态度。刚说了一个字，听筒里便传来了忙音，他被我挂电话了。夏冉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而我这边却是不小心把粥洒在了地上，手忙脚乱的收拾完，才发现自己不知何时已经不小心按断了通话。不过想想也没什么，我和他之间本就没什么好客套的，明日见面再谈也不迟。挂了电话，夏冉走进屋跟林晨宇说：“明天我带你去见他。”林晨宇重重点头，小脸上满是严肃，那神态与夏冉简直一模一样。他左手半握成拳，大拇指扣着食指，一副心神不宁的模样。这正是夏冉思索时的惯常动作。难道这也会遗传？夏冉心中莫名一软，第一次真实的感受到眼前这个小男孩是他的儿子。能跟我说说你这些年的生活吗？夏冉第一次生出了跟一个小孩子聊天的念头。林晨宇皱起小眉头，眼神带着几分抵触。你以前不知道我的存在，以后也不用知道。凭借着自己聪明的小脑袋瓜，他已经想明白了，这个妈妈以前根本不知道有他，不然也不会去做亲子鉴定。电视里都说只有怀疑孩子不是自己的才会去做鉴定，这样的妈妈都是坏人。5岁的林晨宇径直一棍子打翻了一船人。夏冉呆住了，他未料到儿子对自己竟然怀有如此深的敌意。可我现在知道了，知道了又能怎么样？你爸爸把你送过来，就是要把你交给我，以后你都会跟我生活在一起。你骗人，才不是这样！林晨宇激动地拿起桌上的水杯，朝着夏冉扔了过去。5岁的他一焦虑就会不自觉地摔东西。夏冉侧身避开水杯，眉头紧蹙，语气冷淡。林晨宇，你这是没教养的表现，你爸爸没教过你吗？林晨宇被他严厉的语气吓了一跳，哇的一声哭了出来，大声喊道：“我才不用你管！”说完便转身跑回卧室，砰的一声反锁了房门。夏冉只感到太阳穴微微作痛，他坐在沙发上揉了揉发丝，与一个5岁的孩童交流，竟然比开一整天的会议还要疲惫。原本约定好9点出发，结果早上7点，林晨宇就已经起床了，背着自己的小书包，乖乖的坐在客厅里等候。他不催促也不吵闹，就那么稳稳的坐着。夏冉走到哪里，他的目光就跟到哪里，只要两人视线相交，就能清楚看到他脸上的匆忙，眼神里的催促几乎要溢出来。最终夏冉拗不过他，两人在7点50分便出了门。夏冉的西装内袋里装着一张早已准备好的银行卡，里面有500万的余额。他心想，只要我不提过分的要求，他都可以答应。这500万算是给我这些年养育孩子的辛苦费，其他的好处还可以再谈。孩子还小，脾气品性都能重新引导，绝不能跟在我身边被养歪了。夏冉势必要拿到孩子的抚养权。我居住的区域是个旧式住宅区，之所以选择在此租赁，主要是因为租金低廉，一分价钱一分货，环境自然难以优质。小区里的巷子狭窄拥挤，夏冉的车子根本开不进去，两人只能步行进去，2名保镖留在车里看守，另外4名则跟在身后。一进小区，林晨宇就认得了路，心情肉眼可见的好了起来，一路小跑着往家的方向奔去。可想起我之前把他丢下的举动，他又在2楼楼梯拐角处停了下来，乖乖的等着落在后面的夏冉。夏冉上前敲门，小孩子的情绪全都写在脸上。夏冉想起初见时儿子让他帮忙向我求情的模样，心中暗自琢磨，看来我在孩子心中位置还是挺重要的，只要我不太出格，看在孩子的份上，他能够适度妥协。然而夏冉在门口等候了整整30分钟，先后敲了3次门，屋内始终无人回应。他转头望向林晨宇，林晨宇立即提议道：“不在家的话就打电话吧。”可电话打过去却提示对方已关机，约定的时间是上午10点，现在才8点35分。夏冉想跟儿子讲道理，是他们来早了，应该先回到车上，等到约定时间再过来。可林晨宇根本没打算跟他沟通，直接抱着书包坐在了门口，连看都不看他一眼。面对一个5岁的孩子，夏冉确实无需劝说，他按了按发痛的太阳穴，只能站在旁边陪着等待。又过了半个小时，我手里拎着打包好的早餐，慢悠悠的从外面回来了。刚走到胡同口，看到那辆格外惹眼的豪车时，我就觉得有些不对劲。等走到单元门口上了楼，瞧见堵在楼梯口的一行人，我瞬间明白了过来，怪不得楼上的王大妈今天没在小区凉亭里坐着放广播，原来是被夏冉这阵仗吓得不敢出来。我扫了一眼夏冉和他身后的4名保镖，这几人一看就不好惹，往楼梯口一站，直接把路堵得严严实实，老人家哪里敢出门？我蹙着眉开口：“不是约好10点的吗？”我蹙着眉打开房门，视线掠过林晨宇，眼中充满你辜负了我的愤懑与委屈。当初是谁哭着喊着要找妈妈的？说完，我收回视线，径直走进屋里，完全没有要招呼他们进屋的意思。没过5秒钟，我又拿着一个文件袋走了出来，递到夏冉面前。这是林晨宇的身份证、疫苗本之类的证件，后续需要我办理什么手续，打电话通知我就行，慢走不送。话音刚落，我便砰的一声关上了房门。夏冉揣在兜里的银行卡甚至还没来得及掏出来，一旁的林晨宇见我压根不搭理他，心里更委屈了。爸爸肯定还在生气。他抬头看了眼身旁的夏冉，母子俩四目相对，大眼瞪小眼。我爸爸这次真的不要我了吗？林晨宇越想越伤心，忍不住抽抽搭搭的哭了起来，嘴里还不忘埋怨：“你真是没用啊！”夏冉瞬间呆住了，他再次敲了敲门：“林先生，我想我们需要好好谈谈。”其实我今早做了个噩梦，梦到了原主的凄惨下场，梦境无比真实，原主所承受的痛苦我仿佛感同身受。醒来时我大口喘着大气，额头全是冷汗。梦中夏冉那冰凉的眼神，强大的压迫感，至今仍让我心有余悸。吃了点早餐，我才勉强平复好情绪，本想回家好好准备一下再面对夏冉，没成想她竟然提前来了，让我刚压下去的恐惧感又冒了出来。听到门外夏冉的声音，我深吸几口气，不断在心里告诫自己，我不是原主，不会重蹈她的覆辙。夏冉又算什么东西？我可不像原主那样懦弱可欺，而且现在一切都还来得及，什么都没发生。做好心理建设后，我转身打开了房门，夏冉顺势走了进来，不动声色地打量着这间小屋，面积不大，但收拾得干净整洁。夏小姐，不好意思，能不能让我先跟林晨宇单独说几句话？得到夏冉的默许后，我看向林晨宇，跟爸爸进里屋聊聊。林晨宇想傲娇地扭过头拒绝，可我根本没给他机会，说完便径直走进了里屋。
林晨宇撇了撇嘴，将书包搁在茶几上，不乐意地跟了进去。夏冉坐在客厅里，手指有规律地敲打着膝盖，他根本没心思猜想我要跟孩子说什么。在他看来，我无非就是想借机索取更多钱财。他的目光落在了电视后面的墙上，那里挂满了照片，全是我和林晨宇的合照，从婴儿时期的百月宴满月照到4岁生日吹蜡烛的模样，照片满满当当的贴了一整面墙，完整的记录了林晨宇的成长轨迹。看着照片里那个跟自己几乎一模一样、笑容灿烂的小男孩，夏冉眼底闪过一丝柔和。这孩子跟他长得实在太像了，他已经彻底接受了自己有个儿子的事实。20分钟后，房门打开，我从里面走了出来。夏冉看了眼时间，起身跟了上去。我径直走向阳台，开口说道：“咱们就在这里谈吧。”我的态度平淡疏离，既没有他预想中的殷勤讨好，也没有刻意的攀附，这让夏冉越发觉得我是在欲擒故纵，这是另一种索要钱财的手段。林晨宇跟你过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，每月我要有2天的探视权。如果孩子愿意过来，你就送他过来；如果他不愿意，那也不勉强。后续还有什么需要办理的手续，你直接打电话通知我就行。我语气干脆，耐心已经快要耗尽。刚才劝这个便宜儿子已经把我嗓子都说干了，实在没精力再跟夏冉周旋。至于书中男女主的爱恨情仇，我半点不想掺和。把孩子安顿好，我就要去过自己的生活了。夏冉从怀里掏出那张银行卡放在桌上，这里面有500万，是给你这些年养育林晨宇的辛苦费，其他的要求我们可以再谈。我毫不犹豫地应了下来，随即补充道：“这笔钱我会存起来，以后留给林晨宇。关于孩子的抚养权，我没意见。后续需要签字的文件，你提前通知我就行，我会配合。”我的爽快反倒让夏冉有些意外，他本以为我会狮子大开口，没成想我竟然这么好说话，这让他越发觉得我心里藏着别的心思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对孩子好一点。这孩子跟着我吃了不少苦。夏冉的目光下意识地瞟向里屋的房门，疑惑林晨宇为什么还没出来？难道是在收拾行李？他哪里知道林晨宇压根不想跟他走，是我好说歹说才劝住的。我跟林晨宇说，让他先去跟妈妈相处一段时间，住上10天半个月，等回到幼儿园就可以跟其他小朋友炫耀自己有妈妈，再也不会有人说他是没妈的孩子。我还告诉他爸爸这里永远是他的家，他随时可以回来。林晨宇再早熟也没能看穿我这缓兵之计。在我看来，林晨宇从小就没离开过我，只要到了夏冉那里，感受到更好的生活，玩得开心了，说不定就不愿意回来了。退一步说，要是林晨宇在夏冉那里受了委屈，哭闹着要回来，那也说明夏冉没照顾好他。到时候我再把孩子接回来照顾也不迟。等我回到里屋，才发现林晨宇的行李箱里装的全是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床头柜掉下来的一个角，台灯的绳子，就手机壳，几乎把他平时接触到的小物件都塞了进去。林晨宇，你要不要把承重墙也拆下来带走？听到我的话，林晨宇抬起头，一脸茫然地望了望我，接着使劲把行李箱中的物品往里推了推，硬是挤出一个小空间，拍了拍空出的位置，严肃地问：“承重墙是什么？这里还有地方可以装得下？”我彻底无语了。离开的时候，林晨宇还是不愿意走，想留在家里吃完晚饭再去夏冉那。可我家里没买菜，更不想再面对夏冉那张冰山脸，便拒绝了。不行哦，爸爸还有事情要忙，让妈妈带你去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林晨宇高高的撅着小嘴，满脸委屈的抬头望向身旁的夏冉，眼中满是恳求与期待，希望他能为他说句话，哪怕只是一句安慰也好。然而夏冉却仿佛视若无睹，径直提起他那略显沉重的行李箱，毫不犹豫的转身迈步离去，连一丝迟疑都没有。林晨宇只能无可奈何的跟在他的身后，步伐沉重而缓慢。行走间，他仍不停的回头张望，目光中充满了不舍与留恋。他心里暗暗下定决心，最多只在妈妈那里住上10天，10天之后，他一定要回来找我。他坚信我离了他肯定不行，日常生活一定会变得一团糟。开着车的夏冉透过后视镜，将林晨宇的低落情绪尽收眼底，心中不禁泛起一丝复杂的情绪，觉得这孩子倒是挺依赖爸爸。如此深厚的父子之情，让他不由得回想起我干脆利落的收下那500万的模样，并且毫不拖泥带水的交代完所有事宜。夏冉的眉头不自觉地微微皱起，流露出一抹难以察觉的忧虑与警惕。在商场摸爬滚打这么多年，他早已深谙人情世故，深知这种看似做事干脆直接的人，往往隐藏得最深，暗地里的手段颇多，心思更是难以揣测。而我本以为自己这般坦荡直率的态度，能够给夏冉留下一点好印象，即便最终做不成朋友，至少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日后彼此也能相安无事，井水不犯河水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我这问心无愧的举动，反倒让他对我心生戒备。送走林晨宇后，我立刻向原来的公司递交了辞职申请。幼儿园园长那边也查清了情况，得知林晨宇要去妈妈那里生活，不会再回幼儿园上学后，主动把学费退给我，加上我自己的存款，我算了算足够支撑我参加比赛的开销。于是我便全身心的投入到比赛准备中。然而这般舒适的生活，我仅度过了3日。第4天中午，我刚用完午餐，便接到了一个陌生电话，听筒中传来林晨宇痛彻心扉的哭泣声：“爸爸，你快来接我回家，我要回家！”哇！那哭声悲惨至极，似乎遭受了极大冤屈。儿子，你先别哭，告诉爸爸你在哪里，发生什么事了。我一边安抚，一边快步往门口走去。林晨宇的性子向来坚强，在原主的记忆里，他几乎从未这般哭闹过，能让他哭成这样，肯定是出大事了。我不知道自己在哪里。林晨宇的哭泣时断时续，夹杂着浓厚的鼻音。不知道没关系，爸爸现在就去接你，爸爸知道你在哪，马上就到。话音刚落，电话突然被挂断了。听着听筒里的忙音，我的心瞬间沉了下去。我再次拨打过去，却始终是忙音。我翻遍了通话记录，找到了那天夏冉给我打电话的号码，回拨过去却提示对方已关机，电话打不通。我来不及多想，抓起外套就冲出了家门，拦了辆出租车直奔夏氏集团而去。此时的夏冉刚乘坐飞机落地，就在我挂断电话的后1秒，他关掉了飞行模式，坐上了等候在外的加长豪车。正值下班高峰期，道路上堵得水泄不通。出租车里的我拼命回忆着原书剧情，可任凭我怎么想，也想不出有谁会欺负林晨宇。那这孩子到底为什么哭？
我把儿子交给夏冉，是希望他过上更优越的生活，绝非卸责任。如果夏冉连让林晨宇不受委屈都做不到，那这抚养权他也别想拥有。抱着你养不好就还给我的念头，我气势汹汹地来到了夏氏集团。我走到前台，直接说道：“我要见夏冉。”前台小姐上下打量了我一番，眼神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轻视。前台小姐脸上挂着职业假笑。请问先生您贵姓？我姓林，叫林默。林先生，请问你有预约吗？没有预约就不能见夏总。我皱起眉头，抱歉，林先生，没有预约的话，我们无法为您联系夏总。您可以留下联系方式和姓名，等行政经理过来，我们会向他汇报，之后再通知您。您看可以吗？前台女士的语调仍然礼貌，但眼中的冷漠却毫无遮掩。我心里明白，她肯定是把我视为了想巴结权贵一步登天的男人。我更清楚，在这里纠缠无益，不仅见不到夏冉，说不定还会被保安赶出去。我气得攥紧了拳头，暗自感叹男配和女主之间的差距果然天差地别，连见一面都这么难。我拿出手机，打算再试试拨打电话。刚翻出号码，就看到一群穿着西装的男人簇拥着一个人走了进来。我眼睛一亮，一眼就认出了为首的几人正是上次跟着夏冉去我家的保镖。随后我便看到了跟在后面的夏冉，他正朝着总裁专用电梯走去。前台小姐注意到我的视线，悄悄拿起了对讲机，只要我有任何冲向总裁的举动，她就立刻呼叫保安。我当然不会那么冲动，按照偶像剧的套路，这种时候冲上去，大概率会和女主撞在一起，然后慢动作旋转，背景音乐响起，四目相对，情愫暗生。可我是男配，这么做的下场只会是被保镖按在地上丢人现眼，这个脸我可丢不起。于是我深吸一口气，朝着那个方向叫了一声夏冉。听到叫唤的夏冉停下了步伐，转身朝着这边走了过来。我迎上前，语气带着明显的询问：“为什么不接电话？”这句话一出，在场的人都惊呆了。大厅休息区的人本来就一直在偷偷关注这边，在夏冉进来后，更是纷纷放小了说话声。听到我这句不大不小的质问，大厅里瞬间鸦雀无声，随即响起一阵压抑的窃窃私语。刚下飞机的夏冉脸色本就不太好看，听到我的话，眉头皱得更紧了。他本以为我急匆匆地跑到公司，是因为坐不住想来索要更多的钱财，却没想到我一开口就是质问。念及我是林晨宇的父亲，他压下心头的不悦，沉声道：“到办公室谈。”林晨宇呢？他在哪里？刚刚林晨宇哭着给我打电话，让我接他回家，结果电话打到一半就断了，我怎么打都打不通。我把儿子交给你，是相信你能好好照顾他，如果你做不到，就别想得到抚养权。这才几天，他就哭着找我，快点把他的地址告诉我，我要去见他，看看他到底怎么了。我越说越气，到最后语气里已经带上了训斥的意味。夏冉全程面无神色，只是眉宇随着我的话越蹙越紧，待我说毕。他静默了几秒，报出了林晨宇所在别墅区的地址。得知地址后，我再也不想跟他多待一秒，径直绕过他往外走去。夏氏集团门口不好打车，我拦了好几辆都是载着客人的。就在这时，一辆黑色豪车停在了我面前，车窗缓缓摇下，露出了夏冉的脸。我双手抱臂站在原地没动。我现在看他很不顺眼，正巧这时后面来了一辆空出租车，我转身就想走。那片别墅区不让外来车辆进入，出租车只能停在路口，步行进去还要20分钟。我的动作一顿，犹豫了几秒，最终还是拉开了车门坐了进去。林晨宇的手表有定位，还在别墅区内，安全肯定没问题。夏冉轻声启齿，仿佛在抚慰，又仿佛在阐述真相。听到此话，我悬着的心略微放下，转头望向窗外，一语不发。夏冉见我没有发言的意图，便拿起旁边的资料翻阅起来。两人一路沉默，气氛压抑。车子驶入别墅区，这里的安保果然严格的超乎想象，每隔一段距离就有保安巡逻。若非坐在夏冉的车里，我恐怕刚到门口就被拦下来了。车子最终停在了一座宛如城堡的别墅前，院子里有喷泉和花园，屋后甚至还有一个小型高尔夫球场。大门缓缓开启，指纹锁识别通过后，我们走进了别墅。一进门，眼前的景象让我们都愣住了。宽敞明亮的客厅里一片混乱，桌椅东倒西歪，地上散落着许多瓷片碎片。几名仆人正在小心翼翼地清理卫生，还有不少仆人在屋里四处呼唤着小少爷。佣人们看到夏冉回来，立刻停下手中的活。小姐好。夏冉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语气冰冷地问道：“怎么回事？陈宇呢？”从管家的解释中，我们终于弄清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原来林晨宇来到别墅后，一直表现得很乖巧，每天7点起床，9点睡觉。虽然和夏冉交流不多，但相处的还算融洽。昨晚夏冉要去 B 市参加活动，担心林晨宇一个人孤单，便邀请了邻居家的2个孩子来别墅陪他玩耍。早上还一切正常，直到中午饭后，3个孩子在房间里突然打了起来。佣人们见状赶紧上前把他们分开，另外2个小男孩随后就回了隔壁。就在夏冉和我赶到前不久，佣人才发现本该待在房间里的林晨宇不见了。林晨宇，爸爸来了！林晨宇，我心里一紧，先是在1楼喊了2声，见没人回应，便急忙往楼梯上跑去。听到我的喊声，佣人们的目光都忍不住偷偷瞟向我。他们在夏家工作多年，从未见过夏冉带任何男人回过家。前几天夏冉突然带回一个儿子，已经让他们震惊不已。如今总算见到了小少爷的父亲。我刚上到楼梯一半，就看到林晨宇从2楼飞奔而下，一头扑进了我的怀里。爸爸，你终于来了！林晨宇紧紧搂着我的脖子，声音里还带着哭腔。爸爸来了，不怕不怕。我轻柔地拍着他的后背，动作尽量放得舒缓，希望能让他感到安心。同时我小心地检查他的全身，从上到下仔细观察。他的衣服略显凌乱，上面还带着一些褶皱，头发也有些散乱，像是经过了一番折腾。但值得庆幸的是，我没有发现任何明显的伤口。为了进一步确认，我又轻轻捏了捏他的胳膊和肚子，动作尽可能轻柔，以免让他感到不适。见他没有任何躲闪或抗拒的反应，我这才放下心来，知道他身体上应该没有受伤。接着我用双手轻轻捧起他的小脸，小心地将他的头从我的怀里抬起来。这时我才清楚地看到林晨宇的脸颊
颊因为刚才的哭闹而憋得通红，眼眶也是红红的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他的脸上并没有泪痕，只是显得有些委屈。察觉到我的目光落在他脸上，他似乎有些不好意思，微微扭了扭身子，轻轻挣脱我的手，重新把头埋进了我的怀里，仿佛不愿让我看到他的表情。看到他这副模样，我心里大概明白了几分，或许他并没有真的受伤，只是情绪上有些波动。我没有再追问，只是温柔地抱起林晨宇，缓步走下楼梯，带着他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轻轻抚摸着他的头发，希望能给他一些安慰和温暖，一边继续拍着他的后背安抚，一边拿起桌上的茶壶给自己倒了一杯水。刚才一路急赶，嗓子都快冒烟了。夏冉也走了过来，坐在我的对面，看着埋在我怀里的儿子，眉头皱得紧紧的。林晨宇为什么要跟陆彻打架？林晨宇哼了一声，往我怀里靠得更紧了，对夏冉的问话置之不理。儿子，告诉爸爸为什么要跟他们打架。说到陆毅、陆彻这两个名字时，我突然顿了一下，这两个名字怎么这么熟悉？就在这时，门铃声再次响起，管家从可视门铃里看清来人后，连忙走到夏冉身边，低声说道：“小姐，隔壁的陆太太带着2个孩子过来了，让他们进来吧。”虽然只和儿子相处了3天，但夏冉已经摸清了他的脾气，性子非常倔，不想说的事情就算逼他也没用。既然如此，不如问问另外2个当事人。我转头看向门口，只见一名穿着连衣裙的卷发女子，领着2个和林晨宇年纪相仿的小男孩走了进来。看到这2个孩子的瞬间，我恍然大悟，这2个就是陆毅、陆彻，是我穿的这本《后爹吻》里男主的双胞胎侄子。我之所以记得这么清楚，是因为这2个小男孩的戏份不少。按照原书剧情，他们是在夏冉嫁给男主之后才出场，一出场就为了给叔叔出气，把原主的儿子这个小霸王胖揍了一顿。可现在剧情已经因为我的介入彻底改变了。夏小姐，是不是我家这2个小子在这闯祸了？他俩一回来就互不理睬，问起缘由又都闷不吭声的。夏冉的目光掠过我怀里的林晨宇，将苏清婉的话听在耳中。我眉梢微扬，这便是说话的门道了。男主的大嫂确实情商出众，这般说辞一来不得罪夏家，二来能摸清事情的来龙去脉。若真是夏家这边理亏，他再表态也为时不晚。我将视线落回苏清婉脸上，这位男主的大嫂没少为男主出谋划策，桩桩件件都看似为男主着想，实则更深层的原因是，一旦夏冉成了他的弟媳，对陆家的生意非常有利。苏清婉无疑是个善于谋划的人。在夏阿姨跟前还敢装哑巴？你们2个臭小子，还不快把事情说清楚！兄弟俩对母亲本就心存不服，也向来不怕苏清婉，可面对眼前这位严肃的夏阿姨，却难免有些畏惧。若不是父亲在家执意要他们来夏家做客，他们半点也不愿来。后来听说夏阿姨要出差不在别墅里，这才不情不愿的来。陆毅、陆彻，跟阿姨说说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好吗？2个孩子不敢像对苏清婉那样置之不理，不约而同地看向了林晨宇。是你们和林晨宇闹别扭了？兄弟俩齐齐摇了摇头，这个反应让我有些意外。是事情与林晨宇无关，还是他们在刻意包庇？无论哪种情况都超出了我的预料。是哥哥把林晨宇的玩具弄坏了，却硬说是我弄的。才不是，是弟弟弄坏的。从2个孩子支离破碎的争执中，我大致理清了事情的脉络。玩具坏了之后，兄弟俩互相推诿，谁也不肯承认。争执到最后，林晨宇出了个主意，让他们打一架，谁赢了谁说的算。随后兄弟俩便扭打在了一起。佣人赶来时，目睹3人纠缠不下的场景，实际上是林晨宇在旁边劝架，但佣人错认为3个孩子一同捣乱。兄弟俩在大人面前难以启齿打架的原因，便互相赌气返回了家。陆家兄弟俩对此事缄口不言，倒也情有可原。可林晨宇为何也不肯说明？弄明白前因后果后，苏清婉的脸瞬间涨得通红。他来时那般说辞不过是客套场面话，没料到真的是自家2个儿子在添乱。本想借着这事给夏家卖个好，顺带赚个人情，结果反倒弄巧成拙。还不赶紧道歉！瞧瞧你们把这屋子弄得乱七八糟的，上门做客一点规矩都不懂。陆家兄弟俩眼中掠过一丝迷惘，他们争斗时显然未触及任何物体，难道是自己未察觉？2人只好低下头齐声说了句抱歉。这期间我怀里的林晨宇始终埋着头不肯抬起来，都是5岁的孩子，林晨宇显然要执拗得多，大人的介入丝毫没能改变他的态度。我想让他转过身面对着兄弟俩，他却嘴里喊着爸爸，双手死死搂着我的脖子不肯松开。这声爸爸让苏清婉心头一震。定居为国后，他对国内的情况本就不甚了解，在这住的这几日也从未见过别墅的男主人。他旁敲侧击地向夏家佣人打听，才得知别墅里根本没有男主人。苏清婉暗自猜测，或许是夫妻2人关系不睦，已经离婚，孩子一直跟着父亲，最近才被接回来。他万万没料到，自己先前以为是帮着带孩子的保姆，竟是孩子的亲生父亲。我让儿子坐直些，林晨宇却偏要往我怀里钻，搂得更紧了。苏清婉看着我和林晨宇的互动，想插句话试探一番，却始终找不到机会。事情已经说清，再傻站着也不合适。苏清婉便提出了告辞。夏冉吩咐管家送他们出去。我故意对苏清婉冷漠对待。作为配角，我对男主角的嫂子这类角色既不感兴趣，也懒得应对。我站起身向夏冉询问林晨宇住哪个房间。这孩子拗劲上来了，我得先带他回房单独聊聊。夏冉告知我房间在2楼拐角尽头。我听完便径直走了过去。留在客厅的夏冉打开一旁摆放的笔记本电脑，轻轻敲击了几下键盘，别墅内各个角落的影像便清晰地呈现在屏幕上。夏冉要亲自查看事情的完整经过。另一边回到家中的苏清婉压根没心思管教自家的2个孩子，她第一时间回了房间，给小叔子发去消息。陆思哲，你什么时候回国？大嫂，我这边的事情处理完就回去。看完小叔子的回复，苏清婉收起手机，她盘算着趁这段时间正好可以好好观察一下隔壁的情况。她的小叔子绝非配不上夏家男主人的位置。房间里没了外人，林晨宇终于肯松开搂着我的手，我双手抱臂靠在墙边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林晨宇手指抓着床单，目光
光躲闪不定，始终不敢与我对望。我原本以为是林晨宇和陆家兄弟发生了争执，没料到这小霸王居然不成匹夫之勇，而是改用智谋，仅凭一个玩具就成功离间了兄弟二人。否则以他一己之力，就算拳头再硬也打不过两个孩子。再说这屋内的混乱程度，两个小孩子打架能闹到多大动静？怎么可能把屋子弄得这么狼藉？佣人说看到三人厮打在一起，我合理怀疑是这小霸王故意掺和进去，就是想把屋子搅得一团糟，能摔的摔，能打的打。爸爸，这里的小孩子都好吓人，我不想待在这儿了，你带我走好不好？静默了瞬间，林晨宇开始装可怜，直勾勾地眨了眨眼睛，却怎样也挤不出泪水。听完这句话，我更加确定自己的猜测没错。林晨宇搞出这么多事，最终目的就是想让我带他走。不愧是女主的儿子，才5岁就有这般心思，算计的一环扣一环。来之前，林晨宇明明答应过我会在妈妈这边好好待着，可现在却反悔了，只想回家找我。我定定地看着他。林晨宇撅了撅鼻子，我现在可不好骗了，我想回家，我已经知道妈妈是谁了，也和她相处过了，现在可以回去了。林晨宇躺到床上来回翻滚着，累翻了便暂停片刻，休息充足后继续滚动。他心中充满迷惑，为何昔日对我有效的手段，如今皆是失效了？我在一旁冷眼看着他耍脾气。这时房门被敲响了，夏冉站在门口，神色间明显有话要说。我跟着他走出房间，让林晨宇在屋里乖乖待着。来到书房，夏冉调出了监控录像，画面里清晰地记录着兄弟俩的争执，而弄坏玩具的真凶其实是林晨宇。从监控中能看到，玩游戏的3个孩子里只有陆一、陆彻玩得开心，林晨宇则百无聊赖地坐在一旁，不知道在琢磨什么。随后他搬凳子的时候，不小心压坏了玩具的一条腿。正在一旁玩耍的兄弟俩并未察觉。10分钟后，兄弟俩因为玩具是谁弄坏的吵了起来。林晨宇坐在一旁，小手托腮，静观其变，直至最终他才轻飘飘地讲了一句：“你们打一架呗，谁赢了谁就对。今天非要让你跪地求饶不可。”痴心妄想，看招吧！兄弟俩最近痴迷武侠片，说起话来颇有江湖气息。小孩子打架不比成年人，两人互相抓住对方的胳膊，就这么僵持住。这时林晨宇跳出来，楼下打，楼下更宽敞。正巧当时别墅里的佣人一半在吃午饭，另一半在花园整理草坪，1楼大厅就成了陆家兄弟的练武场。两人滚在地上互相推搡，你抓我一下，我挠你一下。林晨宇则在一旁看了好一会儿，直到把手里的一袋小饼干吃完，才上前拉架。可他这帮忙还不如不帮，一上前3个小家伙就闹得更凶了，一会儿撞到花瓶，一会儿扯掉桌布，把原本整洁的大厅弄得狼狈不堪。佣人听到动静赶来，连忙将3人分开。往后退了2步的林晨宇在台阶处不小心做了个屁股蹲，他侧着头，目光凝视在一处，小脸紧绷着，仿佛在思索什么重要的事情。佣人过来想扶他，被他挥手推开了。大约3、4分钟后，他拍了拍屁股，站起身走到客厅沙发旁，拿起茶几上的手机上了楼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陆家兄弟俩被佣人送回了隔壁。监控画面切换到2楼拐角，能看到林晨宇拿着手机一边哭一边看着时间，正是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。至于电话挂断无法接通，真不是林晨宇故意想让我着急，而是他手太小没拿稳手机，手机掉在地上，正好磕在了瓷花盆的边缘，还摔成了2半。在电脑前，我完整看完了这便宜儿子耍小聪明的全过程，从最初的事不关己看热闹，最终参与其中，终于恍然大悟。我匆匆瞥了眼夏冉，暗自思忖我小时候并无如此多心机，必然是随了女主，却未料到夏冉却蹙眉说道：“小小年纪不该有这般心思，林先生，林晨宇需要严加管教。”我没有反驳，反而是点了点头。夏小姐说的对，林晨宇很聪明，确实需要正向引导。只是在琢磨如何教育孩子的同时，夏小姐是否应该先学着做一名合格的母亲？才仅仅3天，林晨宇就哭闹着要回来，可见这别墅里没有任何让他留恋的地方。面对我的质疑，夏冉神色严肃，她哪里知道该如何做一个好母亲？我又继续说。林晨宇做这一切只有一个目的，让我带他走，离开你身边。你想好好教育林晨宇，前提是得先把他留住，连人都留不住，谈何教育？我的一番话语让夏冉心中寒意阵阵。在商场上向来伶牙俐齿的夏总，此刻嘴唇微动，竟然一句话也说不出。他眼神暗淡，眼底掠过一丝迅速的幽光。沉默片刻后，夏冉从怀里掏出一张支票，添上数额后推到我面前。支票金额是100万。我想请林先生帮个忙，希望林先生能劝林晨宇留下，后续事宜我自有安排，这是给林先生的辛苦费。我挑了挑眉，拿起支票看了看。夏冉见我拿起支票，心中暗存果然是个贪财之人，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。我随即把支票推回他面前，这笔钱就当是我的食宿费，还请夏小姐收好。今晚我和林晨宇住一个房间，我会好好劝他，希望夏小姐能把握住这个机会，别让我的努力白费。望着我转身上楼的背影，夏冉忍不住磨了磨后槽牙，抓起支票揉成一团扔进了垃圾桶。因为兄弟俩打架的事，林晨宇到现在还没吃午饭。他捂着咕咕叫的肚子跳下床，从行李箱里拿出一袋小饼干，刚撕开包装袋，就听到了敲门声。林晨宇立刻把饼干塞到枕头底下，摆出一副委屈巴巴苦大仇深的表情。我面无表情地喊他下楼吃饭，我的语气听不出喜怒。林晨宇心里有些忐忑，不知道自己能不能如愿回家。他乖乖跟在我身后下了楼，楼下餐厅里夏冉已经坐在餐桌旁了。我在一旁坐下，丝毫没有拘谨之感，毕竟我都交了100万的食宿费。只是我心里有些惊讶，夏冉竟然还没走。之前在公司的时候，他明明一副公务繁忙的样子，我叫住他之前，他身边的助理还拿着文件夹，像是在汇报工作。我暗自心想，女主大概是既担心儿子又防备着我这个亲弟。林晨宇走到我旁边坐下前，特意把椅子往我这边挪了挪，两人靠得更近了些。随后他拿起筷子和碗自己吃了起来。
林晨宇在吃饭方面向来不用我操心，在同龄孩子还需要家长喂饭的时候，他已经能用筷子熟练夹菜了。5岁的林晨宇吃饭规矩得很，不会把食物弄得乱七八糟，每次都吃得干干净净。最难得的是他从不挑食。夏然本不喜欢小孩，但并不讨厌林晨宇这个亲生儿子，很大程度上也是因为林晨宇的性格。这几日来，林晨宇不吵不闹，吃饭睡觉都不用人哄，说起话来也像个小大人。这样的林晨宇让夏然实在不明白，他为什么非要回家？之前相处的不是挺好的吗？若是我知道夏然的想法，定然会嗤之以鼻。真当孩子这么好糊弄，这么好养吗？一顿饭3人吃得格外安静，我吃饱放下筷子后，林晨宇赶紧咽下嘴里的菜，也跟着放下了筷子，目光紧紧盯着我。夏然早就吃完了，却坐在原位没有离开。我拿起餐巾擦了擦嘴角，对林晨宇说：“在这里再住一阵子吧。”为什么呀？我不想待在这里，我都已经待了快1个星期了。你不是一直想找妈妈吗？留下来多和妈妈相处不好吗？这些年来你一直跟在我身边，也该多陪陪妈妈，尽尽孝心。我不要，我还小，尽孝的事等长大了再说也不迟。何况他也没养过我啊。听到他的话，我语气加重了些。爸爸养过你，爸爸说的话你不听吗？我们父子俩的对话，字字句句都像冷箭一样射向夏冉。他想插话，却根本插不进去。就在这时，夏冉的电话响了，是秘书打来的，说史密斯先生的航班提前抵达，马上就要到集团了。这是夏氏集团今年最重要的跨国合作，此次会面洽谈直接关系到合同能否敲定，夏冉必须亲自到场。夏冉挂断电话，刚说了一个我字，旁边的林晨宇就突然哇哇大哭起来，一边哭一边问我是不是又不要他。完全没有存在感的夏冉只好闭上了嘴。他拿起外套走出屋子，吩咐身后的管家多留意我和林晨宇的动静。夏冉对我依旧充满了深深的防备，谈合作并非一蹴而就，再加上夏冉还有其他工作要处理。等他回到别墅时，已经是晚上10点了。这个时间林晨宇本该早就睡了，可今天却没有。夏冉刚进宅子，就看到林晨宇端着一个托盘往楼梯上走，托盘里放着一杯柠檬水，佣人张开双手，小心翼翼地在旁边护着。听到开门声，林晨宇回过头看到是夏冉，又立刻转回去。夏冉到现在还没听到林晨宇叫他一声妈妈，一开始以为是孩子不好意思，现在看来分明是孩子根本没接受他这个母亲。看着林晨宇小小的身影上了楼，夏冉向身旁的管家问道：“他怎么还没睡？”小少爷这是在讨好林先生呢。随后管家讲起了下午发生的事。面对林晨宇的撒泼耍赖，我始终不为所动，直到林晨宇哭累了，嗓子沙哑的干呕了2声，我才告诉他哭闹解决不了任何问题。他真的这么说？管家点点头。总之最后小少爷就不哭了。夏冉回想起监控里我铁面无私的样子，看着林晨宇哭闹却无动于衷，显然我并非是那种会因孩子哭闹而心软的人。后来林先生向我要了纸笔，好像在对着手机学习什么，小少爷就在一旁端茶倒水、榨果汁、洗水果，忙前忙后的，还不许我们帮忙。夏冉点了点头，知道了，你也去休息吧。说完，夏冉上了楼。另一边的房间里，林晨宇把柠檬水放到我手边。爸爸，他刚刚回来了。我正专心学习，愣了2秒才反应过来，林晨宇口中的他指的是夏冉。我放下笔，活动了一下脖子。都已经10点多了，你上床睡觉去。我回来之前要是发现你还没睡，我能睡着，我已经困了。我心满意足地点了点头，脸上浮现出欣慰的笑容，随后从椅子上站起身来，迈着轻快的步伐走出房间，径直来到夏冉的房门前。我抬起手轻轻敲了敲他的房门，然而房间里却没有任何回应。我不禁有些失望，心想或许他正在忙，或者已经休息了，那就明天再说吧。可我刚转过身走了2步，突然听到身后传来咔嗒一声轻响，门缓缓打开了。我下意识地回头，只见夏冉穿着一件柔软的浴袍，手里拿着一条毛巾，正轻轻擦拭着她湿漉漉的头发。她微微歪着头，目光中带着一丝疑惑和好奇。这突如其来的画面让我心头一紧，仿佛被什么击中了一般。我下意识地后退了一步，心跳不由自主地加速。就在这一瞬间，我的脑海中突然闪过曾经读过的一本书中的桥段：男配上门敲门，向刚刚洗完澡穿着浴袍的女主表露爱意，深情地说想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，甚至还主动搂住了女主的腰。然而结局却十分凄惨，男配被女主毫不留情地直接丢出别墅，就连之前依靠女主帮忙才得到的工作也彻底丢了。那一夜的雨下得格外大，仿佛比依萍找他爸爸要钱那晚的雨还要猛烈，雨水无情地冲刷着一切，仿佛在预示着什么。也正是从那一刻起，女主不再给男配留下任何情面，男配的悲惨结局就此拉开序幕，再也无法挽回。我用力摇了摇头，将脑海中浮现的画面驱散。可我不是原主。林先生，你有事吗？毕竟我一个男人大半夜敲门，还盯着他发呆。夏冉希望不是自己想的那种情况。我对上夏冉略显嫌恶的脸，顿时喉咙一堵，暗自懊恼自己犯了蠢。本以为他刚回来正好把事情说清楚，省得我明天还要早起，存了睡懒觉的心思，没成想反倒引起了误会。我冷静地说，如果方便，我们现在去书房谈谈林晨宇的事；如果不方便，就明天你上班前再谈。我给了夏冉2个选择。经过这件事，女主的房间我见了，定然绕着走，再主动敲一次门我就是猪。夏冉看着眼前突然有些气愤的我，思索了片刻。林先生，你先去书房等我。我立刻转身离开，没有丝毫犹豫。夏冉没让我等太久，只是换了一身居家服就过来了，没擦干的头发还带着些许湿润。夏冉坐下后直接开门见山。林先生，关于林晨宇，请问你有什么事要谈？他不愿多做寒暄，我也懒得浪费时间，直接开门见山道。
林晨宇已经答应再住一阵子了。他之前一直想要养条狗，我没同意。这次愿意留下来，是因为我跟他说，夏小姐会给他买一只狗。这也是林晨宇主动献殷勤的原因。他想等回家的时候把狗一起带走，又怕我不同意。现在的林晨宇已经认清了形势，知道以前的那些小招数都不管用。我跟他说，只要他表现好，就可以把狗带走。这才有了夏冉看到的那一幕。见夏冉没有说话，我强忍住翻白眼的冲动，继续解释。母子之间血缘是天生的，但感情需要慢慢培养。接下来你可以陪着林晨宇去买狗、养狗，通过这些事增加母子间的互动，让他对你产生感情，这样他才会心甘情愿地留下来。我说的苦口婆心，全是真心实意的想法。林晨宇之所以不想待在这里，核心就是对夏冉没有感情。以女主的性格，再结合管家之前说的那些事，我不用求证也能猜到，这对母子俩每天说的话，恐怕都不超过20句。这样一来，孩子不想走才怪。片刻后，夏冉皱起眉头，语气有些僵硬地说道：“可是我不喜欢狗。”我心里一阵无语，合着我刚才说的话全白费了。我也不再废话，直接说道：“那明天我就带林晨宇走。”我把林晨宇交给他的亲生母亲，就是相信女主会对他好。结果现在连为儿子养条狗都不愿意，看来书中的剧情也并非全是真的，儿子还是跟着我更靠谱。我走到门口，还没来得及开门，就听到身后传来夏冉咬牙切齿的声音：“我买条狗行了吧？”我停下脚步。夏小姐可要说话算话。说完，我开门走了出去。我知道夏冉其实怕狗，一见到狗就会心跳加速，手脚僵硬。不过这种恐惧是可以克服的。她在外面见到狗时，即便内心慌乱，表面上也能装作镇定，旁人根本看不出来。据书中剧情，后期她好像因为林晨宇真的克服了这个心理障碍。我就是想看看她会不会为了林晨宇做出让步。好在她答应了，即便知道书中的剧情，我还是忍不住想要试探。我必须确定这便宜儿子能在这里过上无忧无虑的生活，能轻松自在地待在女主身边。而这一切的前提是女主足够重视这个儿子。现在看来，试探的结果让我很满意。这一晚除了夏冉，其他人都睡得很安稳。毕竟他第二天还要带林晨宇去买狗。第二天早餐时，餐桌旁只有夏冉和林晨宇2个人。林晨宇兴奋地喋喋不休，说着自己想要什么样的狗，还要给狗狗买什么样的牵引绳、狗盆等等。夏冉垂着眼安静地听着。自从答应买狗后，这一早上林晨宇对他说的话，比过去3天加起来的都多。你爸爸林默呢？爸爸昨天说今天要睡到中午才起来。夏冉看着坐在椅子上拿着平板电脑翻看着狗狗照片的儿子，缓缓开口：“你爸爸平时也睡到这个时候吗？”过去3天，夏冉从未向林晨宇问过任何关于我的问题，也没打听过林晨宇以前的生活。他原本以为只要着眼于未来，有他亲自教导林晨宇就够了，结果却换来了孩子哭闹着要回家。这一次夏冉学聪明了，他要先了解儿子的过往，等彻底摸清情况后，再和儿子一起走向未来。林晨宇放下平板，坐直身子，表情严肃地看向夏冉。夏冉的动作微微一顿，挑了挑眉，迎上儿子的目光。爸爸猜得真准啊，请过好你自己的生活，这是爸爸让我说的。如果你问我这个问题，就这么回答你。这句话的潜台词很简单，关你什么事，管好你自己就行。夏冉瞬间愣住了，他听懂了话里的弦外之音，握着叉子的手不自觉地收紧了，显然没料到自己主动示好的询问会换来这样一句带着疏离感的回应。他抬眼看向林晨宇，试图从那张稚嫩的小脸上找出些玩笑的痕迹，可林晨宇眼神坦荡，完全是照本宣科的认真模样。你爸爸还教了你什么？林晨宇歪着脑袋想了想，小手拍了拍膝盖。爸爸说不用什么事都告诉别人，自己开心最重要。还有不许随便吃陌生人给的东西，不许跟陌生人走。说到这里，他顿了顿，眼神里多了几分警惕。爸爸说你现在还不是我的好朋友，算半个陌生人。半个陌生人5个字像小锤子似的敲在夏冉心上。他活了30多年，在商场上叱咤风云，什么样的难题没遇到过，却偏偏在面对这个亲生儿子时屡屡碰壁。他张了张嘴想反驳我是你妈妈，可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，连一句妈妈都没听到过。这个身份此刻显得格外苍白。吃完早饭，我们去买狗。提到买狗，林晨宇眼睛瞬间亮了，刚才的严肃模样一扫而空，兴奋地追问：真的吗？我们现在就去吗？买什么样的狗都可以吗？吃完早饭就去，只要是合法合规的宠物狗都可以。林晨宇立刻加快了吃饭的速度，小嘴巴塞得鼓鼓的，像只偷吃东西的小松鼠。夏冉看着他这副模样，紧绷的嘴角不自觉地柔和了几分。两人刚吃完早饭，门外就传来了轻微的脚步声。林晨宇耳朵尖，立刻从椅子上跳下来，朝着门口跑去。我打着哈欠走过来，身上还穿着宽松的居家服。看到餐厅里的2人，我愣了一下，随即恢复自然。这么早啊？爸爸，我们吃完早饭要去买狗了。哦，这么快就安排上了？林先生要一起去吗？不了，我还有事要处理，你们去吧，注意安全。林晨宇，跟着妈妈好好听话，不许胡闹。我知道了。夏冉看出了林晨宇的心思。买完狗回来，你可以把小狗带到爸爸房间里玩一会儿。这句话瞬间击中了林晨宇的软肋，他立刻点头好。看着2人准备出门的背影，我靠在门框上，眼神复杂。我知道这是夏冉拉近和林晨宇关系的第一步，也是必经之路。作为父亲，我需要适时的退出，给他们母子相处的空间。可心里还是忍不住有些担心，担心夏冉的冷性子会再次伤害到孩子，担心林晨宇的期待会落空。另一边，苏清婉正站在自家别墅的窗边，看着夏冉和林晨宇走出夏家大门，坐上了一辆黑色的轿车。他立刻拿出手机给小叔子发去消息：杜思哲，夏总带着孩子出门了，看样子是要去买东西，2人相处的好像还不错。收到，我这边尽快处理完事务回国。发送完消息，苏清婉放下手机，嘴角勾起一抹算计的笑容。她之所以这么关注夏家的动静，不仅仅是为了小叔子，更是为了陆家的生意。只要小叔子能顺利坐稳夏家男主人的位置，陆家就能搭上夏氏集团这棵大树，日后的发展必将一帆风顺。妈妈，我们什么时候能再去夏家玩？不许再去胡闹，昨天的事还没教训够你们吗？再敢去夏家惹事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。又不是我们的错，是林
林晨宇弄坏了玩具，还让我们打架的。闭嘴！大人的事儿，小孩子别管。以后离夏家的那个孩子远一点，听到没有？兄弟俩虽然心里不服，但看着苏清婉严厉的表情，还是乖乖地点了点头。他们知道妈妈这次是真的生气了，若是再不听话，肯定没好果子吃。与此同时，夏冉带着林晨宇来到了一家高端宠物会所。刚走进会所大门，一股淡淡的消毒水味夹杂着宠物特有的气味扑面而来。夏冉的身体瞬间僵硬了一下，脚步也下意识地停顿了半秒。但他很快掩饰住了自己的不适，继续往前走。林晨宇却没注意到这些，他的注意力完全被周围的小狗吸引住，各种各样的小狗在笼子里欢快地跑着叫着。哇，好多小狗啊！夏冉强忍着内心的不适，任由他拉着自己往前走。他能感觉到自己的心跳在加速，手心也冒出了冷汗。但看着林晨宇兴奋的模样，他还是咬牙坚持着。喜欢哪一只？林晨宇在各个笼子前转来转去，眼睛都看直了。他一会儿觉得萨摩耶可爱，一会儿觉得哈士奇威风，迟迟拿不定主意。就在这时，一只小小的柯基摇着短短的尾巴凑到了笼子边，用小脑袋蹭着笼子，一双湿漉漉的大眼睛直勾勾地看着林晨宇，还发出了轻轻的呜咽声。妈妈，你看这只小狗，它好可爱呀！夏冉顺着他的目光看去，只见那只柯基体型小巧，毛色是浅棕色和白色相间的，尤其是那条短短的尾巴，摇起来格外滑稽。他心里对狗的排斥感依旧存在，但看着林晨宇喜欢的模样，还是点了点头。你喜欢就好。小姐，小朋友，这只柯基已经3个月大了，性格温顺，很适合作为家庭宠物。那我们就要它了。夏冉示意工作人员办理手续，自己则站在一旁尽量远离笼子。他能感觉到自己的呼吸有些急促，便下意识地深呼吸了几下，试图平复内心的紧张。林晨宇则全程蹲在笼子边和柯基互动着，一会儿对着他说话，一会儿用手指隔着笼子轻轻抚摸他的脑袋。柯基也很配合，乖乖地蹭着他的手指，发出愉悦的叫声。办理完手续后，工作人员把柯基从笼子里抱了出来，放到了一个便携的宠物笼里。林晨宇小心翼翼地抱着宠物笼，脸上满是开心的笑容。小狗，以后我就是你的主人啦，我给你取个名字好不好？叫小面包。这个可可爱爱的名字让工作人员忍不住笑了出来。夏冉也微微勾了勾嘴角，紧绷的神经放松了些许。他发现和林晨宇在一起的时候，自己紧绷的情绪总会不自觉地缓和下来。我们再给小面包买些东西吧。夏冉笑着点了点头。随后两人又在宠物会所里挑选了狗窝、狗粮、牵引绳、玩具等一系列用品。林晨宇全程都很兴奋，每一样东西都要亲自挑选，还不停地和夏冉讨论哪个更好。夏冉虽然对这些东西一窍不通，但还是耐心地听着林晨宇的想法，偶尔给出一些建议。这是他们母子俩第一次如此和谐的相处，没有争吵，没有疏离，只有一种淡淡的温馨。买完东西后，两人坐上了回家的车。林晨宇抱着装有小面包的宠物笼，一路都在和小面包说话，叽叽喳喳的像只小麻雀。夏冉坐在一旁安静地听着，偶尔侧过头看一眼，他眼神里多了几分自己都没察觉到的温柔。回到夏家别墅，林晨宇第一时间抱着宠物笼跑向了我的房间。我正在电脑前处理工作，听到敲门声便说了一句：“进来吧。”爸爸，你看，这是我的小狗，我给它取名叫小面包。我放下手中的工作，看向宠物笼里的柯基，笑着点了点头。真可爱，小面包这个名字很适合它。得到我的认可，林晨宇更加开心了。他把宠物笼放在地上，打开笼子门，小心翼翼地把小面包抱了出来。小面包刚出来有些认生，缩在林晨宇的怀里瑟瑟发抖。小面包别怕，这是我爸爸，他不会伤害你的。我看着眼前温馨的一幕，心里暗暗松了口气。看来夏冉这次确实是用心了，有小面包作为纽带，相信林晨宇和夏冉之间的关系会慢慢缓和下来。夏冉随后也走了进来，手里拎着买给小面包的用品。他看到我和林晨宇相处融洽的模样，眼神闪了闪。这些东西需要放在哪里？我让佣人来收拾。不用麻烦佣人了，我们自己来就好。林晨宇，我们一起给小面包布置新家好不好？林晨宇兴奋地点点头。于是我和林晨宇一起把狗窝放在了房间的角落，铺上了柔软的垫子，又把狗粮和水碗放在了狗窝旁边。夏冉站在一旁看着我们忙碌的身影，犹豫了一下，也走上前帮忙。3个人一起动手，很快就把小面包的新家布置好了。林晨宇把小面包放到狗窝里，小面包在垫子上转了几圈，然后蜷缩起来，闭上眼睛，似乎是累了。小面包好乖啊！你也要像小面包一样乖，好好在这里待着。林晨宇抬起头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夏冉，点了点头。我知道了，爸爸。看到林晨宇终于松口，夏冉心里悬着的石头终于落了下来。他知道这只是一个开始，想要真正赢得孩子的认可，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但至少他已经迈出了第一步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林晨宇的生活重心几乎都放在了小面包身上。他每天早上醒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去看小面包，给他喂食换水，带着他在别墅的院子里散步。夏冉也尽量抽出时间陪着林晨宇和小面包一起玩耍。在和小面包的相处中，林晨宇和夏冉之间的关系越来越融洽。林晨宇不再像以前那样排斥夏冉，偶尔还会主动和他说话，分享自己和小面包之间的趣事。夏冉也慢慢学会了如何和孩子相处，不再像以前那样冷冰冰的，脸上的笑容也多了起来。我看着他们母子俩的变化，心里很是欣慰，但我也知道这只是表面的平静。苏清婉那边肯定不会善罢甘休，而男主的回归也必然会给这个家带来新的波澜。果然没过几天，苏清婉就又找了个借口来到了夏家别墅。这次他没有再提之前的事，而是特意带了一些小孩子喜欢的零食和玩具，说是给林晨宇的。林先生，夏总，我路过一家母婴店，看到这些东西挺适合晨宇的，就买了些过来。苏小姐太客气了，让你破费了。夏冉只是点了点头，没有说话。他对苏清婉始终保持着警惕，知道他这么做肯定是有目的的。晨宇呢？我想看看他。在院子里和小面包玩呢。来到院子里，苏清婉看到林晨宇正和小面包在草坪上玩耍，小面包围着林晨宇跑前跑后，林晨宇的脸上满是开心的笑容。他立刻走上前，笑着说道：“
陈宇，阿姨来看你了，还给你带了好吃的和好玩的。我不要你的东西。苏清婉脸上的笑容僵了一下，随即又恢复自然。陈宇，阿姨没有恶意的，就是喜欢你才给你买的。爸爸说不许随便要陌生人的东西。苏清婉的脸色有些难看，她没想到自己特意讨好，竟然会被一个小孩子如此拒绝。她看向跟过来的我和夏冉，眼神里带着一丝委屈。林先生，夏总，我小孩子不懂事，苏小姐别介意。陈宇，不许没礼貌。林晨宇撅了撅嘴没有说话，但还是紧紧地抱着小面包，不肯放松警惕。苏小姐的心意我们领了，但东西你还是带回去吧。陈宇有我们照顾，不缺这些。苏清婉见夏冉态度坚决，知道再坚持下去也没用，只好点了点头。好吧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们了，我先回去了。说完，苏清婉转身离开了夏家别墅，走出别墅大门，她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浓浓的不满和算计。苏清婉离开后，林晨宇才放松下来，把小面包放到地上，继续和她玩耍。我走到她身边，摸了摸她的头。陈宇刚才做得很对，不能随便要陌生人的东西。爸爸教我的，我都记住了。夏冉看着这一幕，心里对我的印象又改观了几分。她原本以为我是个只会溺爱孩子的人，现在看来我对孩子的教育还是很有原则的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林晨宇和夏冉之间的关系越来越亲密。林晨宇不再叫夏冉你，而是偶尔会叫一声妈妈，虽然声音很小，但每次都能让夏冉欣喜不已。而我也慢慢开始淡出他们的生活，我知道自己终究只是一个过客。林晨宇最终还是要和他的亲生母亲生活在一起，我能做的就是在这段时间里帮助他们母子俩建立起深厚的感情，让林晨宇能够健康快乐的成长。这天晚上，我正在收拾东西准备离开，林晨宇突然跑了进来，抱着我的腿哭着说道：爸爸，你是不是要走了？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我蹲下身擦了擦他脸上的眼泪。陈宇，爸爸不是要离开你，爸爸只是要去一个地方工作，等你懂事了，爸爸就会回来找你。我不要爸爸去工作，我要爸爸一直陪着我。就在这时，夏冉走了进来，她看到眼前的一幕，心里很是复杂。她知道我离开是迟早的事，但看到林晨宇如此伤心，她还是有些不忍。陈宇，爸爸有自己的事情要做，我们应该支持他。以后妈妈会一直陪着你，还有小面包也会陪着你。林晨宇抬起头看了看夏冉，又看了看我，眼泪还是不停地往下掉。可是我会想爸爸。爸爸会经常给你打电话还有视频的，而且你要是想爸爸了，也可以给爸爸打电话。林晨宇点了点头，哽咽着说道：那爸爸一定要经常给我打电话。好，爸爸答应你。我把收拾好的行李放在门口，然后蹲下身紧紧地抱了抱林晨宇。陈宇，要好好听妈妈的话，好好照顾小面包，做一个乖孩子。我会的，我答应爸爸。我站起身看向夏冉，眼神里带着一丝嘱托。夏小姐，陈宇就交给你了。林先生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他的。我拖着行李箱走出别墅大门时，身后传来林晨宇的哭声，那哭声撕心裂肺，像把小刀子一下一下剜在我的心上。我咬了咬牙没回头，我不是不想回头，是不敢回头，我怕一回头就再也迈不动步子。出租车在门口等着，我拉开车门坐进去，报了火车站的名字。车子启动的那一刻，我还是没忍住，透过车窗往别墅的方向看了一眼，只见林晨宇被夏冉抱在怀里，小小的身子拼命往外挣，小手朝我的方向拼命挥舞。爸爸，爸爸！那声音越来越远，我靠在座椅上，闭上眼睛，任由眼泪滑下来，觉得真是丢人。30多岁的人了，哭得跟个孩子似的。司机从后视镜里瞄了我一眼，识趣的没说话，默默把车速放慢些。到了火车站，我买了张去林市的票，随便哪个城市都行，只要离开这里，离开那个让我牵肠挂肚的小家伙。火车启动的时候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夏冉发来的消息。林晨宇已经不哭了，你放心。我回了个好，然后把手机揣进口袋。窗外的风景飞速后退，我想起了很多事，想起林晨宇刚出生的时候，小小的一团皱巴巴的，像只小猴子。护士把他抱到我面前的时候，那一刻我手足无措，脑子里一片空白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照顾这个小东西。想起他第一次发烧，大半夜我抱着他跑去医院，他烧得迷迷糊糊，小脸通红，嘴里一直喊着爸爸抱。我在急诊室外面等了整整4个小时，眼泪都快挤干了。想起他第一次叫爸爸，那时他才1岁多点，坐在床上玩玩具，突然抬起头看着我，清清楚楚地喊了一声爸爸。我当时愣了好几秒，然后把他抱起来亲了又亲，激动得差点原地转圈。想起他第一次走路，摇摇晃晃的像只小企鹅，我在前面蹲着，张开双手，一步一步往后退，嘴里念叨着过来，到爸爸这里来。他走了2步摔了，爬起来又摔了，再爬起来，最后终于扑进我怀里，咯咯地笑起来。想起他第一次问我妈妈在哪里，那是他3岁生日那天，幼儿园的小朋友都有妈妈来接，只有他是爸爸来接。回来的路上他问我，爸爸，别人都有妈妈，我的妈妈呢？我不知道怎么回答，只能说妈妈去很远的地方工作了，等你长大了，妈妈就回来了。他确实也信了，从那以后他经常问我，爸爸，妈妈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只能一次次地骗他，说快了快了，现在他终于找到妈妈，我应该高兴的，可我就是高兴不起来。到了林市，我找了家小旅馆住下，房间不大但干净，价格也便宜。我把行李放下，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发呆，手机又响了，这回是林晨宇的视频通话，我犹豫了一下还是接了。屏幕里出现林晨宇的小脸，只见他眼睛肿得像2个小核桃，他看到我瘪了瘪嘴，见状又要哭起来。爸爸，你在哪里？爸爸在外面办事呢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？过段时间吧。过段时间是多久？就是很快。林晨宇显然不满意这个答案，他吸了吸鼻子，认真地看着我。爸爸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我心里一酸，赶紧说，怎么会呢？爸爸永远都要你。那你为什么不回家？爸爸说了，在外面办事。林晨宇却突然喊起来，骗人！你骗人！你把我丢给妈妈！他越说越激动，眼泪又掉下来了。我张了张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这时屏幕里出现夏冉的脸，他把手机拿过去对林晨宇温声解释，陈宇，爸爸没有不要你，他只是去工作了，你要相信爸爸，好不好？林晨宇不理他，只是一个劲对着屏幕喊，爸爸，你回来，你回来我就不哭了。我鼻子一酸，差点没忍住。陈宇，听话，爸爸
真的有事。话还没说完，视频就被挂断了。我看着黑下去的屏幕，心里空落落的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试着让自己忙起来，找工作、租房子、适应新的城市。可不管多忙，每天晚上的视频时间是雷打不动的。林晨宇从开始的哭闹，到后来的平静，再到现在的习以为常。他会在视频里跟我讲小面包又干了什么蠢事，讲妈妈带他去哪里玩了，讲幼儿园里新交的朋友。他说爸爸的次数越来越少，说妈妈的次数越来越多。我知道这是好事，说明他已经慢慢接受了夏冉，慢慢适应了新的生活。可我心里还是忍不住有点酸溜溜的。1个月后，夏冉突然给我打电话，林先生，下周是陈宇的生日，你能回来一趟吗？我愣了一下，下意识想拒绝，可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，便应了声好。生日那天，我提前到了夏家别墅。林晨宇看到我，先是愣了2秒，然后像颗小炮弹似的冲过来，一把抱住我的腿。他仰起头，笑的眼睛眯成一条缝。爸爸，你终于回来了！我蹲下身把他抱起来，发现他沉了不少。他得意洋洋地说：“我长高了，妈妈说我长高了5厘米。”我看向夏冉，只见他站在门口，脸上带着淡淡的笑。林先生，进来吧。我把林晨宇放下，跟着他走进屋里。别墅里布置得很热闹，到处是气球和彩带。客厅中央放着一个大大的蛋糕，上面插着5根蜡烛。爸爸，你看，这是妈妈给我买的蛋糕。林晨宇拉着我的手，兴奋地介绍，上面有奥特曼。对了，我还有礼物。说着，他拉着我往楼上跑。妈妈给我买了好多礼物，我带你看。我跟着他上楼，进了他的房间。房间里堆满了各种玩具，有遥控汽车，有乐高积木，有变形金刚，还有一套奥特曼全套手办。这些都是妈妈送的。林晨宇骄傲地点头。我看着他那张兴奋的小脸，突然有点恍惚。这才1个月，他已经完全变了个样子，不再是那个穿着旧衣服住在破旧小区里的单亲家庭孩子，而是个被锦衣玉食包围的小少爷。林晨宇扯了扯我的衣角，爸爸，你怎么了？我回过神笑了笑，没什么，爸爸就是觉得你现在过得很好。林晨宇眨眨眼，可是我还是想爸爸。我心里一暖，蹲下身摸摸他的头。爸爸也想你。那你能不能不走？他认真地看着我，你就住在这里，跟我一起住。我摇摇头，不行，爸爸有自己的事要做，你已经有妈妈了，他会好好照顾你，爸爸会经常来看你的，好不好？林晨宇瘪了瘪嘴，最后还是点了点头。生日宴会办得很热闹，夏冉请了很多小朋友，还有专业的表演团队来助兴。林晨宇笑得很开心，在小朋友中间跑来跑去，像个小太阳。我站在角落里，默默地看着他。夏冉不知什么时候走到我身边，手里端着2杯酒。林先生，喝一杯。我接过酒抿了一口。谢谢你回来，陈宇很开心。是我应该做的。我们沉默了一会儿，一起看着不远处玩耍的林晨宇。夏冉突然开口道：“林先生，你有没有想过留下来？”我愣了一下，转头看他，他没看我，目光落在林晨宇身上，语气平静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可以留在这个城市，经常来看看陈宇，这样他也不会太想你。我想了想，终是点了点头。从那以后，我就在这个城市定居下来，找了份工作，租了间小公寓，离夏家别墅不远。每周我都会去看林晨宇，带他去公园玩，陪他写作业，听他讲学校里的事。有时候夏冉也会在，我们3个一起吃顿饭，就像一家人一般。林晨宇越来越习惯这样的生活，他不再哭着要我留下来，而是会在每次见面结束时，认真的跟我挥手说再见，然后叮嘱我下周一定要来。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去，平淡而安稳。直到那天，苏清婉又来了。这次他不是一个人来的，身边还跟着一个男人。那男人长得挺帅，西装革履，气质儒雅，一看就是那种精英人士。苏清婉笑着介绍：“夏总，林先生，这是我小叔子陆思哲，刚从国外回来。”我眉头一挑，而夏冉的态度依旧冷淡，点了点头，算是打过招呼。倒是陆思哲目光在夏冉身上停留了几秒，眼里闪过一丝惊艳。他伸出手莞尔一笑：“夏总，久仰大名，很高兴认识你。”夏冉淡淡的握了一下，很快就抽回手。陆先生客气了。苏清婉在一旁笑着说：“思哲刚回国，对这边还不太熟悉，我想着让他多认识认识邻居，就带他过来了。夏总不会介意吧？”“不会的。”苏清婉又看向我。林先生也在啊，真是巧。我笑了笑，没说话。这时林晨宇从楼上跑下来，手里抱着小面包。爸爸，你看小面包又胖了。他跑到我身边，把小面包举到我面前。我接过小面包，掂了掂。确实胖了，你是不是喂多了？林晨宇否认。没有，是他自己吃的。陆思哲看到林晨宇眼里闪过一丝惊讶，夏冉淡淡的说：“这是我儿子。”陆思哲愣了愣，很快恢复正常，笑着说：“很可爱的小朋友。”林晨宇看了他一眼，没说话，拉着我的手往院子里走。爸爸，我们去遛小面包。我跟着他往外走，余光瞥见陆思哲的视线一直落在夏冉身上，心里突然有点不舒服。接下来的日子，陆思哲出现在夏家别墅的次数越来越多，有时候是苏清婉带着他来串门，有时候是他自己来，说是找夏冉谈事情。他确实有2把刷子，商业头脑不错，几次谈话都让夏冉对他刮目相看，2人的关系渐渐熟络起来，偶尔还会一起吃饭。我看着这一切，心里那点不舒服越来越明显。可我又能怎样？我只是个普通上班族，林晨宇的生父，仅此而已。夏冉和谁走得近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直到那天我去接林晨宇放学，听到他和小朋友的对话。林晨宇，那个经常来接你的叔叔是谁啊？林晨宇骄傲地说：“是我爸爸。那个帅叔叔呢？他也来接你，那是妈妈的朋友。你妈妈是不是要跟他结婚啊？我爸爸妈妈说他们经常在一起。”林晨宇愣了一下，旋即摇摇头：“不会的，我妈妈要跟我爸爸结婚。你爸爸和你妈妈不是早就分开了吗？怎么会结婚？”林晨宇急了：“他们就是会结婚，我爸爸会回来的。”我站在校门口，听着这些话，心里五味杂陈。那天晚上，我翻来覆去睡不着，脑子里全是林晨宇的话。
这小子心里还盼着我和夏冉在一起，可是怎么可能呢？我和夏冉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他是身家100亿的总裁，我只是一个普通上班族。我们之间唯一的联系就是林晨宇。可我不得不承认，这段时间相处下来，我对夏冉的感觉变了，已经不仅仅是孩子他妈那么简单了。我开始在意他的一举一动，在意他和陆思哲走得近不近，在意他对我是什么看法。这种在意让我自己都觉得可笑。日子照常过，林晨宇慢慢长大，上了小学，交了新朋友，小面包也从一只小奶狗长成了胖柯基。我和夏冉的关系也在这几年里悄然变化，从最初的疏离到后来的客气，再到现在的熟人。我们会在周末一起带林晨宇出去玩，会在他生病时轮流照顾，会在林晨宇闯祸时一起教育他。我们之间似乎有了一种默契，但这种默契谁也没说过。直到林晨宇上小学2年级那年，发生了一件事。那天是周五，我照例去接林晨宇放学，到了学校门口却没看到他。我等了半个小时，还是不见人。我急了，打电话给老师，老师说林晨宇早就被接走了。被谁接走了？一个男人，他说是林晨宇的叔叔。我心里一沉，立刻想到陆思哲。我打电话给夏冉，他正在开会，听到消息后立刻赶过来。我们一起去陆思哲家。苏清婉开的门，看到我们脸上闪过一丝慌乱。夏总，林先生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夏冉直接问。陆思哲呢？他出去了。那林晨宇呢？苏清婉脸色变了变，还想说什么，我已经冲了进去。在2楼的房间里，我找到了林晨宇，只见他被绑在椅子上，嘴里塞着布。看到我眼泪哗哗的流，我冲过去解开绳子，把他抱在怀里。没事了，爸爸来了。林晨宇抱着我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这时夏冉也上来了，看到这一幕脸色铁青，他拿出手机报了警。陆思哲很快被抓了，原来他接近夏冉根本不是因为喜欢他，而是想通过他拿到夏氏集团的商业机密。这次绑架林晨宇是想威胁夏冉逼他就范。苏清婉也参与了这件事，两人一起被送进了监狱。我才知道，因为剧情的偏离，原书男主的人设逆转，林晨宇受了惊吓，连着好几天都做噩梦，每次醒来都要确认我在不在，才会安心睡下。那几天我干脆住在了夏家别墅，每天晚上陪着林晨宇，等他睡着才离开。有一天晚上，林晨宇睡着后，我走出房间，看到夏冉站在走廊上，他问我晨宇他睡了。我轻轻嗯了一声。我们沉默了一会儿，他突然开口：谢谢你这几年对晨宇的照顾，还有今天，如果不是你及时赶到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我摇摇头。他是我的儿子，应该的。他看着我，眼神里有些我看不懂的东西。他突然叫我的名字。林墨，你有没有想过我们3个一起生活？我愣住了，他又继续说：我知道我们之间差距很大，我也知道你可能对我没什么想法，但是这几年相处下来，我习惯了有你。晨宇也是，他需要你。我张了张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他等了几秒，没等到回答，眼里闪过失落。算了，当我没说。他转身要走，我拉住他的手。他回过头看着我，我深吸一口气。夏冉，你刚才说的是认真的吗？当然是认真的。我看着他，鼓足勇气开口。每次离开别墅回到空荡荡的公寓，我都会想要是能一直待在这里就好了。可我一直不敢说，因为我们之间的差距太大了。我怕你觉得我别有用心，怕你觉得我想攀高枝。夏冉打断我：林墨，我只问你一句，你愿不愿意和我们一起生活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看到了认真，看到了期待，也看到了一丝紧张。原来他也会紧张。我笑了，轻轻地回答我愿意。那天晚上我们在走廊上聊了很久，聊过去聊现在聊未来。他说他会学着做一个好妻子，我说我会努力配得上他。第2天我就搬进了夏家别墅。林晨宇早上醒来看到我在客厅吃早餐，愣了一下，然后兴奋地跑过来抱住我。爸爸，你不走啦？不走了。他高兴得又蹦又跳，拉着小面包满屋子跑。夏冉从楼上下来，看到这一幕，嘴角微微上扬。那天之后，我们3个真正过上了一家人的生活。我依旧上班，但下班后会准时回家陪林晨宇写作业，陪夏冉看电视。周末我们会一起出去玩，或者窝在家里看电影。林晨宇慢慢从那次绑架的阴影里走出来，恢复了以前的活泼。他经常在作文里写我们一家3口的事，老师都夸他写得好。日子平淡而幸福。林晨宇慢慢长大，上了初中，又上了高中。小面包老了，走不动了，整天趴在院子里晒太阳。后来他在一个阳光很好的下午，安静地离开了。林晨宇哭了一整夜。第2天在院子里给他立了个小墓碑。我们又养了一只狗，还是柯基，还是短腿。林晨宇给他取名小面包2代，被我们笑了好久。夏冉渐渐把公司的事务交给职业经理人，自己退居幕后。他说自己这些年太累了，现在终于可以歇歇了。而我还是在原来的公司上班，只是换了个部门，做了个小主管。周末的时候，我们3个还是会一起去公园遛狗、野餐、放风筝。有时候碰到熟人，他们会夸我们一家3口真幸福。听到这话，我们3个就会相视而笑。有一天晚上，林晨宇突然问我：爸爸，你当初为什么要离开我啊？我愣了一下，看着他。他长大了，已经是个高中生，比我高半个头。可问这个问题的时候，他的眼神还像小时候一样带着一丝不安。我沉默了一会儿才说：因为爸爸觉得妈妈能给你更好的生活。那你后来为什么又回来了？因为爸爸发现再好的生活也比不上陪在你身边。林晨宇笑了，那笑容跟小时候一模一样。爸爸，谢谢你回来。